接下来几天的天气又是如何？我们请记者蒋邦彦来告诉大家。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，周二至周四锋面滞留台湾上空，同时加上西南风影响，全台天气不稳定，都有断断续续降雨发生，尤其东北部容易有短暂雷阵雨以及短延时强降雨的情形。这一周的天气概况，我们刚才说过了，大概是锋面开始接近22、23、24啊，在花莲这地方啊，大概会比较强的阵雨或是雷阵雨，然后25以后天气就开始比较偏向于午后的一个情形了、啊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天气大概这一周都是比较不稳定的，然后至少比较好一点，大概就是25号开始，但是那些还是在局部地方还是有一些午后的雷阵雨的情形哈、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周的温度变化哈、啊，基本上。在下雨的时候啊，因为有云，所以太阳没那么强烈的时候啊，温度可能就比较下降哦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整个锋面来的时候啊，温度大概是降到29、28、27、26，然后随着锋面远离以后啊，只要没有下雨、没有午后雷阵雨的时候啊，温度也是蛮高的哈、哦。所以基本上就是没有下雨的时候，温度高的时候啊，在户外还是要注意一下温度，还是做一些防晒啊，避免受伤害。周五过后，随着锋面远离，台湾附近转为西南风影响的天气形态，雨势也趋缓，不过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的发生。建议民众这周出门记得携带雨具，做好防疫措施，留意自身健康。记者蒋邦彦，华联社报道。